大家好，这里是案件纪实频道。2014年5月5日，万树国在收到一个前往长江捞尸的任务时，遇到了一件奇怪的事。一个尸体牢牢地抓住栏杆不放手，他在尸体的耳边说了句：“我带你回家。”下一秒，遇难者竟然真的松开手。这是人体的自然反应还是什么呢？所以万树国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他为什么要在遇难者耳边说话？而遇难者又发生了怎样的故事？万树国是一个捞尸人，不用想，他的职业就是打捞尸体。他打捞尸体无数，最离奇的一次是在东方之星救援中遇到了可以听懂人说话的尸体。万树国生活在湖北荆州高桥村，从小面对大海，像所有孩子一样，对海底有着极大的向往。长大后，他如愿以偿地成为了一名潜水员。想象中，潜水员的工作很美好，每天可以看到奇幻的海底世界。但真正接触到以后，才发现想象是美好的，现实很残酷。本以为潜水员的工作就是每天可以悠闲地看看海底世界，但经历后才发现，在海底每天接触更多的便是海水的寒冷和自己的孤军奋战。与其说是潜水员，但更多的是在海底维修设备，可以说是一名水下维修工。2014年5月凌晨，万树国正在梦乡中，突然一阵急促的电话惊醒了万树国。原来是公司立刻要求他去珠江口救人，情况10万火急，要求他立刻出发。万树国来不及和家人告别，就到达了事发现场。等水鬼们集齐后，现场负责人简单给他们说明了事发情况。原来一艘河北的货船因为不熟悉这里的水况，导致遇险沉船，10几名船员也遇难了。随后负责人顿了顿，有些伤感地说，实际上这10几位船员生还可能性虽不大，但我们还要打起12分精神，要快速找到他们，带他们回家。璀璨的星空照耀着万树国等人，他们心中五味杂陈，落叶要归根，入土才为安，这是对遇难者、对他们家庭最大的尊重。万树国换好潜水衣，然后深吸一口气，带着2位潜水员跳入江中。当时水下黑漆漆的，虽然有手电筒，但可是范围不过半米。根据以往的经验，万树国直奔船尾，因为船几乎都是从船头开始沉，绝大多数遇难都会集中在船尾。万树国带着一个潜水员来到了船尾，找到了驾驶室。当看清了里面后，2人都能看到对方眼中的恐惧，因为有2个遇难者被锁在里面。万树国壮着胆子打开驾驶室的舱门，一打开门，因为水流压力原因，2个人就向万树国的方向扑去。他们眼睛突出，嘴巴张开，模样十分可怕。万树国觉得很害怕，他平复了一会后，然后把他们捆到自己身上，开始往外带。根据万树国回忆，上岸后，当时海口的温度已经升高了，几位遇难者的遗体接触到空气后开始腐烂发臭，江水也无情地拍打着遇难者的遗体，慢慢的，遇难者的遗体从惨白色发黑、黑红，头发也一层层的掉，最终仅能看到一层白花花的头皮。事后万树国说，那个场景太惨了，比我看过的任何恐怖片都要恐怖100倍。这件事过后，万树国的精神受到了刺激，他夜不能寐，一闭上眼就仿佛看到了遇难者的遗体瞪着眼睛看着他，然后扑向他。经历过这次捞尸后，给万树国心里留下了很大的阴影。每次睡觉都能梦到尸体的模样，仿佛尸体就在眼前，自己也不敢再去潜水。连续好几个月睡不好觉，万树国受不了压力，去看了心理医生。医生在了解情况后跟他说，我们不应该去恐惧尸体，而应该去敬畏它。中国人讲究落叶归根，入土为安，寻找尸体，带尸体回家，捞尸人正是他们的领路人。看完心理医生后，万树国的心结也随之解开，重新开启了捞尸人的工作。2015年6月，
一艘满载乘客的游轮东方之星在长江流域遇险，400多人都被压在了水中。虽然没有接到公司的命令，万树国连夜召集了5位队友，驱车数百公里，自发赶往事发地点救援。他给自己设下目标，要挽救更多的生命。等到事发现场后，附近早已水泄不通，万树国凭借着工作证才被放行入内。一进入现场，万树国心里凉了半截，因为水面仅有一道船底，船身的大部分都被拍到了水下。万树国明白，水下的乘客可能凶多吉少。即使这样，现场救援人员仍不遗余力，拯救了10几位幸存者的生命。然而，漫长的一天过去了，再也没有好消息传来。在岸边做服务工作的万树国终于接到命令，现场负责人要求他和5位队友下水，打捞遇难者遗体，同时清扫水下现场，为起吊船身做准备。万树国心中五味杂陈，但万树国还是第一个跳下了水。当时水下能见度很低，他就顺着线路往前摸，摸到了一个软软的东西，是个人。他赶紧让一位队友带他回家。随后，万树国遇见了一件让他终生难忘的事情：一位遇难者的手死死地拉着栏杆，保持着生前逃命的姿势。其他潜水员想要带他回家，可他们怎么拉他的手都拉不动。万树国深吸一口气，然后游到遇难者身边，趴在他的耳边对他说：“别怕，我们带你回家。”奇迹发生了，遇难者的手竟然松开了。万树国把他背到身上，送上了岸。这个现象当时也吓坏了很多人。据说人死后听力是最后才消失的。当死者离世后，不要在死者周围啼哭或者谩骂，会让逝者走得不安心。曾经有一张挟尸要价的照片，引起了大家对捞尸人的敌意。大家认为捞尸人没有底线，没有道德，想要靠死者去谋取暴利。照片是拍摄于2009年，当时有10几名大学生在长江边画画，听到有小孩人喊救命，就赶紧跑过去采取了救援行动。会游泳的几个大学生全部进入水底，其他人则是手拉手连在一起，搭成人链桥，为他们保驾护航。在把落水的3个小孩救起后，因为江边水流湍急，有3名大学生直接命丧当场。学校在知道后，想要寻找这3个见义勇为的英雄，还专门找了捞尸公司。捞尸公司想到了和自己有合作的王守海，立刻让他赶紧过来。王守海从小生活在水边，对长江的水况比谁都了解。在接到通知后，王守海也是第一时间带着自己的装备赶到长江边，随之下海去捕捞尸体。尸体被捕捞上岸后，岸上的人情绪很激动，王守海一时间不知道该去向何处，疲惫地站在船上。就在这短短的几十秒，他被人拍了照片，说是捞尸要价。一时间，王守海成为了风口浪尖上的人物，所有人都来抨击他。王守义在采访中说道：“下海能捞到尸体，老板只给他400；要是下海无果，就只给1包烟。而且自己也是打工的，何来要价一说？”说到价格纠纷，有人说是公司老板和学校一方产生了价格争执。一开始说好的一具尸体5000，后来老板坐地起价，才产生了纠纷。流传出去的照片还是王守海的照片。这一消息在网上直接引起热议，大家都认为捞尸人不配为人，打捞尸体后还坐地起价。这让王守海在村里也遭到了议论，大家在看到他后都会指指点点。事情的真相没有很多人去了解，大家只愿相信自己所知道的。在这件事发生以后，王守海再也没有从事过捞尸这个行业。当有人在谈及这件事后，王守义也只有满满的无奈。很多尸体因为在水里泡久了，会有一股难闻的尸臭，捞尸人在捕捞过后，身上也会沾有一些味道。这种味道跟卖鱼饭一样，想洗也洗不掉。有人问尸臭有多臭，人体尸臭是老鼠腐臭的100倍，而人类的体积是老鼠体积的多少倍呢？大家可以想一下这个威力。
而且据相关人士介绍，在所有生物的尸臭中，人类的尸臭是最不能忍的，比臭鼬放出来的臭味还要难闻。导致尸臭的物质很容易接触到皮肤、衣物、头发，只要沾上就洗不掉了，因为尸臭的亲和力很强，很难被溶解掉。陈刚和王守海一样，也是捞尸人。他从小父母离异，靠奶奶养大，后来托人介绍关系，想找一个能赚钱的活，一村口大爷就给他介绍了一个捞尸人的活。碰巧的是，当时的捞尸师傅正愁后继无人，陈刚这就来了。刚开始，陈刚很抗拒这份工作，害怕招来不干净的东西，年龄小也惧怕死人。后来师傅给他讲到，捞尸其实也是在积德，可以让死者有一个归宿。慢慢的，陈刚才接受这份工作，好不容易有了徒弟，师傅将自己毕生所学都教给了陈刚。为了不破坏尸体，在捕捞时也是很有讲究的。像在冬天需要拿钩子勾着死者的衣物，在夏天时可以拿挂钩，或者用绳子绑住尸体的脚或者手踝，把尸体带到岸上。捞尸也分被通知捞尸和自主捞尸。通知捞尸是指有公司有组织的，在公司接到有人需要捞尸的话，会直接联系捞尸人，捞尸人会有目标的去进行捞尸。像陈刚属于自主捞尸，把捞尸作为了全职。平常会主动下海看看有没有尸体，如果发现有的话，就会联系警察局看看哪有人失踪，然后找来家属进行认领。家属认领过后，给他报酬作为答谢。有些人家通情达理的，遇到这种情况后会很感谢陈刚，但遇到蛮横之人，他们会认为自己失去亲人已经够悲伤了，捞尸人还来要钱，是掉进钱眼里了吗？捞尸人有一些规定，雷雨天不许出船，面目全非者不捞，而且一生只收一个徒弟。如果在海底碰到有死人直立，要立刻掉头，这不是因为相信什么鬼神之说，而是当尸体直立起来，可以说明水中有暗流，有漩涡在暗暗涌动，如果贸然去打捞，可能将会被卷进去，发生事故。面目全非者不捞，是因为没有意义了，即使捞出来也找不到家属。很多人会认为捞尸人赚的是死人的钱，很晦气，可职业不分贵贱，总要有人来做这些。如果捞尸人不捞人，那么有人沉海后，谁来送他们回家？捞尸这一行业，在以前人们愿意从事，只要你胆子大，帮人家打捞起来尸体后就可以赚到钱，这是谋钱的营生。但是在现代，很多职业的出现后，会极少人来从事于捞尸人这个行业。在大多数中国人的印象中，死是不吉利的，和死人打交道更是不吉利的。在现在，捞尸人这个职业已经很少见了，或许是从事这行人的变少了。很多时候，如果遇到下海捕捞的事，消防救援队会顶替捞尸人来进行捞尸。随之捞尸的价格也遭到很多人的吐槽，消防队员下海捞尸一次要5000元，这无疑对刚失去亲人的家属是一个雪上加霜。但下去捞尸的风险实在太大了，消防员也有家庭，也需要安全的保障。或许某一天，捞尸人这个行业会慢慢退出这个大环境，但个工作的需求永远都会存在。其实这只是一个工作，不管谁来做都是一样。而且捞尸人这份工作是十分危险的，进入海底，一切情况都变成了未知项。长年累月的在水底活动，很容易染上一些风湿、风寒、骨质疏松等一系列慢性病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陈刚也有了师傅当年的顾虑，招不来徒弟，找不到接班人，生怕这一行业在自己手里断送。一代人有一代人的使命，一代人有一代人的担当。或许你不够理解，但一定要尊重，接受别人与自己的不同。